副总统候选人辩论伫基本结合，客家电视台媒体用嚟掩饰行业口子，提出政界口子此主准系讲，有三届副总统候选人当中，此选人系面台出现，讲法嘅速度当度好，下前嘅人系学者表现到动才，王志贤论述清楚，显上有加分度。另外，东华大学教授徐俊峰说讲，归从下来，有三届副手都各自做好自家嘅角色，冇特别好嘅表现。先前做到的副总统候选人辩论先开始，东华大学民创内教授徐俊峰讲，国民党副总统候选人王志贤先为自家头检测案造成的争议费事理，印象分数加减又来到将来。民进党副总统候选人陈建仁拿出蔡英文证件3万来票，但是看得出对部分国民提问的问题较生疏。亲民党副总统候选人齐选仁对民生教育的议题来讲，但是公出的证件系民国党为主，为亲民党总统候选人宋楚瑜加分的长度无多。好像他对民国党的帮助会多于这个亲民党。好，因为他是现在每一次在讲的就是讲宋楚瑜的部分，所以呢，亲民党的图像就没有帮助到了。做央视考法翻译的慈济尊讲，对表现来看，民意代表出身的齐选人，直接同基层乡亲对话，讲法的速度拄好，各有条理。王志贤同陈建仁想把下速度话题讲，可能观众话睇唔清楚。规个来看，做下有同时间速度拄好。这个表态当个齐选人讲当好，佢速度当好。所以我哋做翻譯的認真，談到佢嘅話嘅時節，就得慢慢上嗰條事。嗰種嘅往五時呢，其實本來講當假嘅嘛，所以叫調試表慢加嘅速度。看得出來嘅陳建仁先生佢較緊張，對位。不過後來就慢慢地行下來。徐俊峰講，顯明看得出三屆副總統候選人王志賢係借力機會而改變他自家對佢嘅看法。陳建仁對部分嘅議題有較生疏，齊選人之後而來個民國黨嘅政黨票，做下要做好自家嘅角色。到副總統辯論了後，27係第一場總統辯論媒體提問嘅部分。客家新聞鍾淑慧、李文輝特別報道。